学来学习导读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魔灭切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可惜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法捉，即灭性中随淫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结。结定说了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谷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炎光射非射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叶真沾黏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了古神清风自高，冒霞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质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地物因机终不逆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义。上世一切一劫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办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烈。相向奔波失窃曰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堂堂，假冒毒药也咸咸。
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乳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若，沉吟依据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主相不思生天福。有如仰见色虚空，自历尽见寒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亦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液。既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将月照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龙珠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西，两乌金环乌地利。无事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不断万，了知恶法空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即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切天魔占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桑葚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醒悟我常骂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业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临结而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空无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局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，那只莫得。莫实说，捉实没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舍朝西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拜西天际。法东流入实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
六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利万本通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如镜上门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具甚眼息且见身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法粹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验数更由人，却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瞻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，尽林间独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到。对，前论论，没得笨蛋，对，对，二正，往事中对爱此时天上尼摩大士共用邪见对了，嗯，
来是嗯，目的没错，嗯，明白，这个以上边疆以后，诵经功德，功德德为相为恭敬，为相为知觉，为相为不能，为相为持能，为相为无方为行善德，很靠近德，弥勒诸师，南海普陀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救主，比较战争普及，世界和平，祈求功德与众，国泰民安，世寿助人，正是南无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佛，南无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佛，南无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佛。